好，你的音乐故事好像也是跟感情有关，是吧？哦，是的。曾经有一段很深刻的感情恋情，那就是因为有特殊的原因，然后就就不及对不就是很遗憾的就分手了。那爱不持久这首歌呢，就是字字句句写实我当时的心情。不过还是把你的心情转化成歌曲。OK， 来欢迎。直到你开始怀疑我不爱你的时候，本来想牵你的手，现在却觉得尴尬。如果没有人承认了自己还爱对方，爱就变成挣扎。我不想失去你，又不知道如何表达。你明明就在心里面回答，我不想失去你，又不知道如何表达。下次多希望你能够鼓起勇气说话。我不想失去你，又不知道如何表达。我爱你明明就在心里面回答、我不想失去你，又不知道如何表达。下次多希望你能够鼓起勇气